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啊，我们来学一下这个 tree set。 这个 tree set 集合是干嘛用的呢？现在我也不清楚。哎，我往里面存储一些 integer 类型的元素，并对它进行编译，看它有什么特点啊，看它能不能保证元素为一，然后呢看它除了保证元素为一还有其他的什么特点。好，咱们学一下这个 tree set 集合。来 Ctrl N， 然后呢我们来创建一下，叫做 demo3 preset。 好， finish preset。 然后我往里面存的是 integer， integer ts 就等于了 new 一个 preset。好，看能不能去除重复啊，然后 ts 点这个 add， 哎 integer 一，然后呢来一个二，来一个三，好，打印一下 ts， soso 打印 ts， 来运行一下，结果是123。那么大家看，我存储的时候是123，然后呢把重复的去掉了，然后输出结果还是123，难道说它也是能保证怎么存就怎么取的吗？刚才我们说了，说 linked high set 是我们 set 集合中唯一一个能保证怎么存就怎么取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很好奇，我把这个元素给它干嘛呢？给它换个位置，把它挪上来了。好，再来运行，大家发现它还是123。那这个能说明什么问题呢？哎，告诉你啊， tree set 集合， tree set 集合是用来对元素进行排序的。哎， tree set 集合是用来对元素进行排序的。哎，你看这是不是123进行排序啊？哎，同样它也可以保证元素的唯一。同样它也可以保证元素的唯一。那它是如何保证元素的唯一呢？这个我们一会儿去学哈，别着急。那么现在你要知道的，它是保证元素唯一的，并且它是可以排序的。好，这就是 tree set 集合啊。好，那么这个知识点呢我们就保存在这里。